重点就是刚刚的坐标，左边跟上面这个有没有？另外的话，宽的话大概500，高的话就是说10个格子，10个格子我用那个 M1 当高度的基准，然后乘上10，就是等于是10个储存格的高度啦。OK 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你想说，那如果其他部分怎么办？因为现在底下的话还有什么呢？还有那个人民币对这个新台币、欧元等等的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往下放的话，那该怎么办？那你其实你会发现哦，这个美元 OK 了，那一样的方法哈，你们可以做人民币。那人民币怎么做？其实特别重要，人民币哈，如果是个别的选取的话，请特别注意哈，你要选的话呢，你只能选 A 栏跟 C 栏，要避开 B 栏。OK， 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要 demo， 你要做的话哦，录制聚集之前哦，你们可以先试试看哦。你要绘制图表的时候，这个比较麻烦，插入这个图表之前哦，你不能说你这样选，比如说你 A、B、C 一起选的话，我印象中它好像连美元对新台币都会出现，所以它会变成好，会变成一个什么呢？会变成这样子，那这个就不对了，对哦，所以怎么办呢？你必须要避开 B 栏，所以呢 A 到哪里呢？ A 到这个 A36， Shift 按住，然后再来的话呢 Ctrl 键按住，然后再按那个 C1， 然后再按 Shift 去按那个 C 的这个36，这个时候的话会避开 B 哦。 OK， 特别注意哦，你不能说把 B 也选进来，变成说你这个时候是选两个范围，然后呢再怎么样，再利用那个插入这个折线图，这个时候的话呢才会得到我们要的图表。那一样的方式啦，其实你们可以怎么样，可以把它录制聚集，不过录下来的东西其实基本上的话，所以特别注意这个一样嘛，开发人员录制聚集，然后我把它录名称不改好了，聚集2，那你会发现选完之后呢插入什么，插入或者你先选没关系，因为到时候这个范围会把它删掉，所以其实可以直接选，然后再录制，然后折线图啊，坐标跟大小不改，OK， 那我们就直接停止就可以了，停止录制，然后再到聚集里面呢，找到聚集2，把它做编辑。那你会发现那其实主要我们是要观察什么？观察说到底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有没有哪些地方是不一样的啦，那其实主要我们要放，其实基本上你要放下一个的话，基本上那当然呢，主要当然还是这四个参数嘛。Ctrl C， 然后放哪里？放这里。那当然第一个了，你就不能放 M1 了，你要放哪里？你应该放 M 的11吧，所以这边应该改成什么 M11， 对吧？所以 M11 这两个一定要改，就是 M11 的 left 跟 M11 的 top， 然后宽一样500，高这个不用改没关系，因为 M1 跟 M11 的高度都一样，所以用 M1 也可以了，然后再来的话，这个 set source data， 那一样我把那个栏位名称把工作表名称拿掉，工作表2有没有惊叹号，这个其实可以拿掉。那你会发现如果你跟那个钱的符号也可以拿掉，其实这个钱的符号如果程式 run 的话不需要这些。那你会发现这个跟上面有什么不一样？关键来了，这个范围有没有？它是双引号，里面的话中间加逗点，第一个范围逗点，第二个范围有没有？那上面这个的话是什么 ？A1 到 B36， 它是连续范围。所以其实跟各位讲一下那如果说假如美元是不是也可以换？美元的写法其实你如果不写成这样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写成另外一种写法，什么写法呢？这个范围有没有逗点？第二个范围是 B1 到B 的36，这样可不可以？其实你乱乱看就知道了。这个把它删掉，这删掉按 delete。那你会发现如果改这样的话有没有一个范围两个范围执行的话，这样 OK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执行人民币 O 不 OK？ 人民币 OK。那你想说下一个是什么？下一个是欧元对美元。欧元对美元怎么做？那当然你可以什么，把这个聚集2改成聚集3好了，有没有？然后改哪里？这边不是改什么？改 M22 这边按 M22 对，然后这边改什么？这边其实这个钱的话可以拿掉了，这边改 D 就好了，有没有？改 D。
哎，所以哦，我们可以归纳出一些重点哦，因为呢，如果说你这样继续写下去的话，那会变成怎么样？改几个地方，第一个地方是这里，有没有？它本来是一嘛，变十一，变二十一，这个要改。另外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哦，本来是 B， 变 C， 这改错了，这应该是改 C， 有没有？然后呢，这边在底下再改 D， 所以这个执行应该执行的话，这应该是欧元吧，欧元对美元，欧元对美元也出来了，没错，那再下一个呢，你总不可能说你再复制贴上，然后呢叫聚集四，有没有？然后再改什么31 1，然后再下一个，哇，总共十个栏位的话，你岂不是要贴十次？所以哈，特别注意哦，等一下就是要跟各位讲哦，如果这个程式哈有两个地方有没有它需要变动的话，没关系啊，我们跑个回圈就搞定了。所以这个也是类似像那个大乐透那个有没有资料下载，也是增加好像两个变数吧。所以这一题的话也是增加两个变数，可是要怎么样哈解决哦？所以等一下哈，请各位试试看哦。所以刚刚是录制人民币部分哦，比较麻烦、比较困难的点就是说两个连续范围哦，你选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哦。这第一个哈。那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呢，观察一下它的变化地方，就是说这个地方哦 ，M 一变 M 十一变M 二十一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 ，B 变 C 变 D， 有什么方式可以？所以有两个地方，也就是说这个地方可能需要两个变数，然后再跑一个回圈，基本上哈、就可以做出什么？我刚刚讲的就是这个地方哈、其实最后我是希望做出来了折线图全部，就全部 OK 了。有没有？马上可以看出来。那以后呢？你假设上班的时候你要做决策啊，你假设分析师好了，对，你马上砰一下子，马上可以做一些决策啊，不然你怎么帮人家做投资规划？对哈、而且其实你会发现，那个理专或者是那个分析师哈、每天领的薪水都还蛮高的，他做很多事情哎。OK， 而且你会发现投资不等一定赚钱啊，你付他薪水有没有？你赔钱你还是要付他薪水啊，因为他会有一个那个手续费的问题啊，对不对齁？但是你当然相对他也不太会让你赔钱啊，他尽量会，可是他怎么让你投资的钱尽量不要赔 ？OK， 那当然就要很有本事了。OK 齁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齁，请各位试试看，就是刚刚那个录制那个人民币对新台币，然后想想看刚刚的问题啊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齁。那今天基本上哦，就是把那个这些问题解决，那大概就差不多了。OK， 那期末专题的部分哦，主要就是希望哦，请各位呢把那个爬虫加绘图，再加说故事啦。我是希望哦，你们那个报告哦，不要只是平铺直叙，然后尽量讲重点哦。我也不希望你们拖拖拉拉讲一大堆没重点的东西。你告诉我，最主要当然会希望说你为什么要做这个题目，然后你从这个题目里面哦遇到什么样的困难，你解决了什么困难，哦得到什么样的答案，哦我觉得这个相对会是比较有意义的啦。OK， 但是可能还是需要一点时间去思考说，哪些东西哪些资料哈、尤其像政府的开放资料，其实政府开放资料大概3万，CSV 至少3万多种，哦 OK。啊，如果你觉得还不够的话啦，用别的资料当然也 OK 啦，齁。那因为剩下我们上课没，好像还有2次吧，所以后面其实还会教各位齁，除了开放资料以外齁，你还可以爬网页资料，网页上面的资料那就没有限制了，不是只有3万多种，哦，所有网页，全世界的网页你都可以抓，哦，那这个后面我们再来看，不过难度相对的也会高很多啦，齁 ，OK。现在那个爬虫已经慢慢会变成一个专业了 ，OK 不过前提就是你还是要会爬虫，试一下